再给大家发个福袋啊！脆脆的、香香的、嫩嫩的，看。宝宝，拍1发3，拍2发6，拍10给1，宝宝。拍都给的多，送的多，所以从来没吃过的话，一定要拍有骨的啊。发什么快递？发顺丰快递，宝宝，48小时左右到你家。送货上门，宝宝。今天榜1，非你莫属。好。好宝，没人跟你抢，宝宝。可新鲜了，新鲜的马尾鸡脚，大家如果爱吃辣辣的话，可以放一冲。你们是不是都放假了？是不是都放假了？就有辣味吗？还有香味儿，宝宝，又香又辣，宝宝，怎么能光有辣味呢？嚼起来得香啊！你要拍有骨的宝宝，把骨头那个香味儿缩了，这小骨头缝都入进去味道了。我这是微辣，你每次吃的东西太多了，宝宝，吃的灌输太多了，所以只能吃微辣。也吃的是微辣加中辣多，大家都能吃中辣、火鸡面、特辣跟吃小辣。大家如果对炸品这种没有微辣没有火鸡面辣，宝宝。螺蛳粉的辣总，火鸡面太辣了，我都吃不了。为什么这边没有券要领券？在这里宝宝，年货节消费券是领券。不领券就是原价哦，领完券凑完单49。好好吃啊，宝宝！有问题赶紧问哦。超级新鲜浓新鲜的马尾鸡脚。你吃完微辣就撕拉撕拉的，你对象是真的很能吃辣。哎，我上次给我老公吃了一口我们家这个鸡爪，他吃一口他就辣冒汗了。我老公从不吃辣，他吃不了辣。好新鲜，它吃起来很 Q 弹，很脆。看，哎呀，骨头缝儿，看，把骨头搅碎了。不懂，我的天妈，冒汗，你看冒汗，热，我就想出去跑2圈了吧，热的我。我们家有鸡采暖。纯香辣口的，香香脆脆辣辣的啊！大家如果爱吃辣的话，可以放一冲。首选微辣大众辣。假发。后面都是你吃的鸡爪吗？是的，我和妹妹2个人吃的，只是冰山一角，很多都扔了罐子，摆不下了。超级新鲜浓新鲜的马尾鸡脚，大家如花果爱吃辣辣的话可以放。首选微辣大众辣，大家都能吃中辣、火鸡面、特辣跟吃粉的。我都没用券，要重新下单吗？宝宝，你看发货了吗？没发货的话就可以重新下单，宝宝。对的。先车宝下单啊。再说，啊？没看明白。我也没看明白。你是不是要忌口啊？是不是那个发物啊？你的意思是？发了那就退不了了，宝宝。对的，你约他退回来给你坏掉。商家应该不会给你退了。宝宝，拍1发3，拍2发6，拍10给1，宝宝。是的。大家如果爱吃辣的话，可以放一冲。首选微辣大众辣。